颗明珠，那就是在深水湖。感苍天自在，阳光雨露又洋溢了深水湖畔，兄弟革命族。护好这片水，守住这方土，咱对他的爱越深，他对咱就越付出。哎呀，京味儿啊，京味儿，三舅我老了，跑不动了，啊，全村人可都指望着你给当家主事呢，啊，就这件事，按照政策说，那确实是违反的。上级来给纠正，这大伙都知道，谁还能埋怨你啊？王老板要是个通情达理的，我觉着也不一定说咱们是骗他，所以我劝你还不能撂挑子。你不干了，咱村那不是群龙无首了吗？就是。三舅啊，你就不用劝了，我的脾气你还不知道吗？你说就这个小破村长，我干点啥意思啊？上级下压的，我随便干点啥还不行啊？他给我搅和黄了，我指定是不干了。我说老二啊，你怎么一点颜面都不进呢？我觉得咱三舅说的有道理，这当村长是大伙儿选出来的，差啥不干呢？是不是啊？哎，各位，我给你们传那个信息啊，跟那个韩老是他老伴儿啊签合同中蛊那小子来了，你们猜咋来的？嘚瑟开药叫来的，问我说那个上马仁他家咋走，我没告诉他。你咋不削他两下呢？你拉倒吧，那体格子我能打过他吗？这事儿啊，就坏这小子身上了。晚上把他撤他气儿放。对，放他，就是放。放啥放？我告诉你们几个别瞎整啊，别净整那个小肚鸡肠丢人现眼的事儿。咱哥几个到我那坐一会儿去，让你二哥一个人在家好好平静平静。啊，走吧，来，大伙儿都走吧。啊。哎，老唐。哎。你真没去报案呐？我报了，派出所说马上就来，你说到现在咋还没到呢？那么的吧，我再打电话催催。行了。祖宗啊，下地回家，挺大个人在这赖着，你嫌不嫌磕的？你给我滚犊子！我就是迷糊嘛。你还要不要脸了？还说还是哪对不起你了？你良心掉狗吃了！你哎，开饭嘞！哎，你们家春山呐、啊，饭量太大了，怪不得你家的粮食年年不够吃呢，都让你一个人造了。昨天我给他做一盆子面条子，四个荷包蛋全都造了，还没够。今天打六个，是吧？哎，你也在这吃吧，回去不用做饭了，你们家还省一顿粮。你舔啥脸吃饭呢？
你田大老爷们活不起了，下地！你怎么个贱人你！你怎么打的呢你！徐世山，你看着，我爸我想让跟你过一天，我都去死去！哎，桂香，桂香，你们喝好就得啊，别喝多了。没了，去吧。哎呀，不是你喝多了，你老三老四媳妇能乐意吗？知道，去吧。差不多就行了啊。哎，这眼看着隔人兄弟让人家整得这么苦，我不生气啊，我傻呀，我训你们的意思就是说你们俩脑袋太简单，尤其是你老四瞪大眼睛打打杀杀的有啥用啊，啊，他能上访告状让你二哥当不成村长，咱就不能想什么办法让他也种不成那叫什么什么什么谷子？喂，先想想啥不做，完了咱们烧房子。胡说，我看你想早点进监狱，你放了火不等公安局破案那一猜就知是谁，那连我们哥几个跟你吃瓜唠，你那个家啊也算完蛋了。哎，我不是说你怎么回事啊，你这是杀猪杀的啊，你这脑袋怎么比猪还蠢呢？那你说这事到底咋整？咋办？这不咱哥几个研究研究啊，倒是这是多动脑筋。大哥来先喝一口完再说啊。来都气死我了。唐舅，哎，稍等一会儿，马上就开饭啊！不急不急。你哥咋还没来呢？我哥不驮你上乡政府了吗？回来的时候我坐陈书记车回来的，就骑摩托到哪野去了。这孩子，你赶紧去给你爸叫来，陪你唐舅喝两盅啊！哎，哎，别忙活了，大姐。哎呀，没啥好吃的。哎，哎，所长，你走的时候是不是要我看着你？让他老老实实写交代材料。你看写了吗？一个字都没写。不写？为什么不写？徐三难受那点伤，还没有他打我打的重呢。你上我那屋去。哎，大哥的，你看，喝不了了。你我喝酒过敏。没事没事，就你这身强力壮的大个子，喝点小酒算啥？来，大哥，大哥，咱不能喝了，我现在脑子有点晕了。哎呀，大兄弟没酒量啊，你别逼着人家喝了。不是，大兄弟头回到咱家来，是来的喝好了。不是，咱哥俩一见面啊，我就觉着投缘。你不舍得，我倒是真喝不了，哎呀，真喝不了。要我说呀，没那么大酒量啊，就别喝了，你胃还不好。你别管，这我们哥俩的事，你掺和啥？我跟你说，兄弟，哎，今天你要不给你老哥面子，你瞅见没有？这瓶的酒啊，我一口全干了。哎，别，等，我干，我喝。大哥，来，来，咱哥俩再喝。哎，倒上。哎，好了。行了，就这么多啊！哎呀，来大哥呀！来，整，你大哥这人呐，傻实的。这家里要来个钱，哎，就怕人吃不饱啊，喝不好啊。是。哎呀，傻死了！我再傻再实，我也得分呢。那什么样的客人？那是。你大兄弟这好心人啊！我心扒出来，我掏给他吃了。哎，你别说你，这第一次见面呢，你就看是个好人，就证明你这眼力不错呀。这还用啥眼力啊？你大兄弟头一次到咱家来，一看啊，这地肯定种不成，二话没说就答应了，把这合同押金退给咱们，这还不好心人？
啊，喝了，咱就喝喝。你干啥？我有点喝多了。爸，你别喝了，你看你的胃呀、啊。那我尝尝都喝好了，你就吃点菜。不让他喝了，他这人呐，喝多了好胡说八道。行了，你干啥？哟，酒拿过来。哎呀哈，妈。爸，你们咋还吃呢？不，你们这饭吃的也太消停了。院里警车开院里来都不知道。这啥？你出来看看。哎，雨雪，哎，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啊，不是，他是这家的。那我是这家人。你就是韩城的母亲呐？对，我是他母亲，就是他姐。你儿子把人打伤了，我们来了解一下情况。不是，我儿子没打他。你看人就在你们家炕上躺着，你还说没打，没打他怎么受伤了呢？不是，他是用砖砸伤的。对，用砖砸比打还严重。不是，哎哎，你们几是干啥的？出去，出去。我们都是这家的啊，这都是，这也是。你也是这家的？都是，这不都是吗？都。那起了得了，你说你搁这有啥意思？啥呀你呀这？你说你搁这一放赖，你说我们几个天天三缺一，你快快去。你这样，你欠我那90多斤苞米不要了，行不？哎，你起来，快点来！你起来，你别来。你要想在这屋待着，你就消停点啊！来，过来，消停点。伤哪儿了？就这儿啊？这儿没咋地哈。破皮了。这鼻子上也没伤，身上有伤啊？没伤、没伤，你脱衣裳干啥？你看你，没伤就起来呗。你说你搁这跟验尸似的，啥意思？不是你别说话行不行啊？往后点，从表面上看没啥大伤哈、啊，就皮里肉外的，咋的？我迷幻，迷幻，迷幻可能是伤着大脑了。伤啥大脑啊？他平时外号就叫三迷幻，有时候走道迷幻起来还困，打呼噜呢。行了行了，你可别说了，你出去吧。啊，他这是跟你出去出去出去，这工作呢？做啥工作？你给我出去！你出去你出去！我帮你们做工作呢。韩城的父亲母亲，你们过来啊。下边呢，我想了解一下当时的具体情况，你们一定要实话实说，千万不要隐瞒事情的真相。其实，你们就是隐瞒也没用，要知道你们的儿子正在派出所里关着。你们要是不说实话的话，对他的处分那是非常不利的。同时，我儿子就给关起来了。这事我跟你说，不怨我儿子，我儿子在炕上躺着呢，人不去看地去，让我用条杆给打起来的。让他看，他也不知道砖头底砍个人啊。完了就把你就别说了，快去派出所把儿子提回来，你关到里头去。不是我关里，你关到里头。别吵，别吵，别吵！干啥？他这是误伤啊。哎，李飞，问你点事儿。哎，你坐这儿。你要10000块钱干什么用啊？那我还能拿出去胡花呀、啊，有事儿正用呗。那正用是干啥用啊？你看你老刨根问底干啥呀？将来我挣钱还你。是不是给你对象买东西啊？爸，你咋这样呢？我咋样了？你不说清楚干啥？指定是不能给你，还没人了你还吵吵啥呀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呀？真是。儿子，给你，正好10000啊！你赶紧给我拿回来啊！你给我拿回来，给我拿回来！啥呀？啥日子？一拿10000的，你们家有钱呐？你赶紧给我拿回来啊！不说清楚干啥用？指定不给你。那我要进省篮球队，我还不得花钱求人啊？进省篮球队那得凭个人实力，光花钱有用吗？咋就没用呢？孩子花点钱咋这么费劲呢？你是后爹呀？哎呀，你是亲的，是吧？你就惯吧。没等我腐败呢，他先腐败了，小兔崽子，就惯了。儿子，不听他。别拦着我！别拦着我！你别拦着我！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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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啥呀？问回你那小屋去得了。不行不行，我得问问他。哎，咱有他这样教育孩子的吗？啊，不教育孩子走正道。
让韩局上人就破坏招商引资，有你这样大妈的吗你？拉倒你吧，你来回来吧，媳妇。你说谁家老爷们像他似的？他不说人话呀，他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你不是无奈吗你？啊，你让摩托车驮你人进去了。妈，你说我哥让派出所给抓走了，我爸不也是急的吗？你老跟他吵吵啥呀？这么多人。你说你再着急，你是不是说人话？你说他说些什么玩意儿？你说，你把你堂舅叫来，你让他听听去。你别打了，别吵了，叫我哥，我就喝个血。行了，你冷静点。你再去告啊，在这派出所闹啊！行行，你干啥呀？你能管了人家？去去去，回家吧，走，看啥呀？大哥，你千万别生气，出了事咱们想办法解决嘛。我能不生气吗？大兄弟，你是不知道啊，那块地呀，早就退给人村委会了。村委会把那个地呀、啊，又租给老板呢，建度假村，这不挺好吗？哎，他非不让人干呢，这砖都卸到地里去了，他非得把那块地要回来而种谷子。你说，这是可能吗？你说，哎、大哥，这村委会是你们家开的呢，你想怎地就怎地。啊，你是皇上呢？你说，你俩不都说好了，谁也不干涉谁吗？还生那份闲气干啥呀？是啊，你还生那气干啥？走走走。说说去，我跟你说，我去了这么多人，都拽我干啥？听我的，哎呀，拽我干啥呀？慢点，哎，哎，我是大姐，干啥？干啥？说出来吧，你让他出来，你让他出来。妈，你是不是太过分了？你啥意思？你说我啥意思啊？我都把我爸整这屋里了，你干啥还撵这屋跟他打呀？他太不是人了，他就算他退地退错了。你们也不能这么欺负他呀！你就是把他熊死了，这地还能要回来咋的？我大琴，你说这话我咋这么不爱听呢？你还挺委屈，那会儿我老姑在城里面把合同也签了，押金也交了，古装也买回来了，这人都来了，万事俱备，就差中了，他在家把地给退了，他又不退地。那小城能让派出所给抓去啊？那不都怨他吗？那不孩子能进去吗？那小城让派出所抓怨谁呀、啊？他要是不处个孩子搞破坏，能有这事儿吗？这是把人砸伤了，这要是把人砸死了，还得让我爸去偿命去呢。你们惹出事儿来全怨我爸，你们还讲不讲个理了？什么叫赖你？那祸根就是他，赖啥呀？他也不偷着退合同，能吗？我老公没在家。我老姑把柜门都给拽坏了，你说谁家过日子行这么拽的啊？柜门根本不是我爸拽的，不是你爸拽坏，谁拽坏的？你呀、啊，我拽的，咋的？我拽的，你拽坏的，那你拽坏的就更不对了。我老姑不在家，你差啥事儿？人家把柜门给拽坏了，你上里面翻的啥去了你？你管我翻啥呢？大伙听听啊，我愿意拽，我愿意翻，你家呀，我得好好跟你掰扯掰扯。别吵吵了，出去！你给我滚回去！你给我，我让你叭叭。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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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。哎呀，打了！打了！哎呀，别打了！你滚回去！你滚！你有娘养没娘教育的玩意儿，你牲口你！哎，大姐，大姐，大姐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听明白了，我不是找你爸打仗来了，我想找你堂舅拉我到乡里去，跟陈书记说说，说好了把小陈放出来，说不好我替他蹲去。他听不明白人话吗？他不是人，他不说人话呀，他。至于我那柜门子是谁撬的，我先放着呢，等我忙完再说。你等着呢啊！哎，这能行？大姐，别喝了，喝加费了。你听我说，大姐，哎，大姐，硬了。这个，根据现在的情况，我看呢，别争取了。即使争取来了，时间也不赶趟了，季节不等人呢。刚才我已经把合同押金退给我大哥了。不行，单方撕毁合同，我不同意。大兄弟，我就是喝成命了，我就把这块地种上。大姐，你别争取了，以后咱们合作机会有的是。这次就这样，啊。大兄弟，大兄弟，thank you.
大姐，别这样，那个押金盒子钱我都退给你们了。二姐呢？把那古董拿来给你堂舅装车，再给你二哥拿两件衣裳。大兄弟，我跟你车捎脚到派出所去一趟，看看我儿子。啊，八姐，上车吧。上车，上车，上车。你说你们吵吵啥呢？也不怕街坊四邻笑话？你别生气了，姓唐的人开车走了。你妈呢？哭了。哭了？一看人要走，他就哭了。哎呀，你干啥去啊？不是说人家要走吗？早都走了。坐炕上待你就得了。哦。大姐，你也别太伤心了。你看，你这一哭吧，整得我心里都不太得劲儿。寻思啥呢？没寻思啥。哎，你说你妈咋哭了呢？她个个作的，哭就哭呗。她要不做出点啥事来呀，她都不能消停。我一听说你妈哭了，也不知咋的，就心里咯噔一下。我就觉着，咋不恨你妈了呢？你可真是的，这么一会儿功夫，你就心疼她了。那你现在是恨我呗？我谁都不恨呐，我是恨自个儿啊。你说你妈没回家，我退什么合同啊？好歹也应该等她回来再说呀。那个黄金棍儿，就是趁着你妈不在家的功夫，到我这儿来甜言蜜语的忽悠我呀，说是那个。把地收回来是为了减轻咱们家的负担，让我赶快把合同退回去。合同退了，还让我写了个永不反悔的保证书，我安了个手印。哎，最后我还得感谢他。其实那块地呀，他想赶快收回去建度假村啊，他得该感谢我。啥事儿？这不让人耍了吗？这不。大兄弟，我就苦我这命啊，就在农村过这日子，你说拼死拼活的，一年年累的，这穷日子就是不能翻身。这不好容易有这么个机会了，哎，这马凡蛋的发烧眼瞅着板上钉钉的事儿，哎，到家就给你出岔，到家就给你出岔，都赶红领地里打兔子了，你一步一个坎，一步一个坎。小杰，那你别这样，没啥大事儿，就算没好了。你妈回来以后啊，我又跟她干仗，气她哭了好几场。你看，家里就这么点钱，现在都弄在我手上。你说这前前后后，我干的这是啥事儿？我不行，我得找你妈唠唠去。我找你妈唠去呀。你爸心眼来得慢，我刚咂不出滋味来，我得跟你孩子，我得跟他心碰心的好好唠唠。唠啥呀？人家跟那车走了，
说上派出所去看小程去。也没啥大事，你也别太上火了啊！我先走了，你自个儿慢慢开。哎，有机会出门路过胡须村，到大姐家串门。一定一定，多保重啊！啊，这样啊。坐。啊，我不坐了，同志，我想见见我儿子。你儿子事儿还没完，哪能随便见？你看我大老远的来了，你就让我见见呗。不行，咱们这有规定，在这事儿没处理完之前，谁都不能见。同志啊，我跟你说，我儿子不想犯错误。那天是我用笤帚疙瘩打他，逼着他犯的错误。你把他放出来，我进去蹲去。哎呀，大妈，这事儿哪有替的？你儿子在这儿没受什么委屈，你还回去吧啊，大妈。他说我就见一眼就行。回去吧，大妈，不行，真不行。我大老远来的，你就让我看看呗。不行，大妈。回来了呢，大姐，我开了一段，我越寻思越觉着不应该在这个时候离开你。这样，大姐，你上车，咱们一块儿到陈叔家去一趟，再努力一下。啊，哎，行，上车。还睡呢？哎呀，真能睡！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起来呀！干啥呀你？我说这要把你塞树窟窿里，我看你都能冬眠。你看，哎呀，起来精神精神吧。饭快好了。待会儿我老丈人过来，请你喝两盅。你看，喂，你好，孙所长，
是我。没验出什么伤来吧？那像这种情况，是不是可以私下调解啊？我看这事儿啊，是完全可以调解的。他就是躺在人家炕上放赖呗。据韩城的母亲讲啊，那个徐春山一顿能吃一斤挂面条，外加上六盒包蛋，他一点病都没有。这啥玩意儿呢？那要是这样，如果能调解的话，是不是先把那孩子给放出来呀？那超时羁押可犯说道啊。陈书记，是这么回事儿。这要光是徐春山呐，所谓受伤那点的事儿，人早就放回去了。不是还有韩城推倒了地底的砖垛？哎，把砖往大道上给扔，并且还摔碎了不老少的事儿呢吗？对，李乡长说，他这是恶意破坏招惹隐私，还要求我们往上报批拘留呢。哎呦，知道了。孩子放出来了？你先别着急，还有你们娘俩从地里往出扔砖的事儿，这确实有毛病。那有理就说理呗，还搞什么极端行为啊？是是，不怨孩子，孩子在屋躺睡觉呢。这我搁条旮旯，我人给他打起来，说赶紧向你看，他一赌气，让他给人砖全给扔出去了。陈书记，你跟那孙所长说说，把孩子放出去，我进去替他蹲，行不行？我看你进去倒可以，我可把唐先生硬给你留下了。那你们的大事咋办？就不想合计了？还得听陈书记。姐，今天你俩吵架呢，我全看明白了，也全听明白了。华姐呢是向着我妈，替我妈整理，对吧？那对呗。大姐呢是向着我爸，替我爸整理。那是，一个向着我爸，一个向着我妈。我这个当老闺女的，敬你俩一杯。这几年的账，通通加起来一共是306.58元，我全给你免了。你可真是个欠茬儿，上个世纪欠人家的账，你到现在还没还呢。你就等今儿个的吧，行不？你听着呗，300多元都给你免了，你还不知足啊？再不知足，你也太不带劲了。来姐，哎呀妈，整点酒，心里一点也不憋屈了。来，三姐仨是不是得把这干了？行，喝上了。你咋来了呢？干啥来了？想我了？啊？这想不想你不说。姐夫来，你找我干啥来了？那你说哈、啊？那你说家里这猪鸡也没人喂，这饭也没人做，咋的、啊？你一天到晚这屋里也不收拾收拾，整个片儿片儿的，咋的？那你这日子还想不想好好过了？哎，黄老四，装呢？你啥意思？要是我亲姐夫，就把这杯酒喝了。那还有假的吗？原装。谁给你原装？喝谁呀、啊？我喝你，我能喝他吗？把这杯酒替我喝他啊！不能喝，不行，喝酒不行。收拾他去，真不行。装啥呀？喝不喝？别给你机会，你不识抬举啊！来，张嘴。真，哎，我真不能喝酒。你看，周大。春山呐，我爹和你爷爷，咱家俩人可是磕头的把兄弟啊。冬天就在这茶干湖上打鱼，咱们徐韩两家可以说是世代交情啊。春山啊，我劝你好好寻思寻思这事儿啊，过去吧。啊，二姐夫，不用拆，我没多。你咋个意思啊？老四，你这说事儿呢？这个，我刚才吧跟我老岳父在这跟你商量半天了，是吧？你看，你欠人家小卖店那300多元呢，都给你免了，啊。这个
打麻将我赢你那90多斤苞米，我也不要了，是吧？你把你老婆打跑了，我们还答应帮你把她找回来，你这就行了呗。有句话叫杀人不过头点地，你还想让人家咋的呀？我这一问，咋还把你给问躺下了？哎呀，我看看啊，老伯父、啊，没吃了，没吃了。你上那屋躺会儿去，一会儿我跟他说。哎呀，我得写照没有？你先歇息，休息。哎，姐夫，你坐下，坐，坐着。嗯，要我说呀，嗯，就是看这家人家太老实了，逮着软乎的往死里捏过呗。嗯，你说这事要搁在咱们家，他敢吗？啊，哼，累死他。我们老四可不信那个邪。那咋，老四？嗯，你上炕。你坐中间去，今天这事儿他就全权委托老四来处理了，是不是？姐夫最厉害，今儿长长脸，露露亮，行不行？开始吧。看我的，我告诉你，方才人家给你那么多条件，你还躺这块赖着不走，你啥意思啊？我现在郑重地通知你，你给我走。条件没有了，知道吗？你懂不懂？走走，走走，你懂不懂？走走。哎，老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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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头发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啊，他妈上赖你也没看是谁家，我现在，现在，哎呀，哎呦头发，哎呦腰啊！我看你咋跟二哥交代？你走走，我走，我走。二哥。二哥是什么东西？啊，他哪儿的？你给他找来。咋样？媳妇，完活。没睡了，哎，别哭，别哭，小姑娘，爸知道，这三进屋子就剩下你一个人了，心里害怕是吧？别怕啊，睡吧，爸看你睡啊。你咋还哭呢？我想我妈。你这个孩子，你妈是下午走的，刚走了多一会儿，你就想成这样了。哎呀，看来呀，还得是妈亲呢。哼，我要是离开家呀，别说是半天，就是半年，也不会有人想我，更别说有谁想得直哭了。说啥呀说呀，就那么回事儿吧。你说这半夜三更的。我妈上哪儿住呢？是啊，你妈是。你妈刚才跟那个人坐轿车走的，这么晚了不回来，她能睡哪儿呢？
回来，老姑娘一个是在这屋里害怕。害怕呢，老姑娘。大兄弟，来来来，坐这儿坐这儿。累了吧？不累不累。哎，前屋吵不吵？哎，前屋不吵。哎，我不睡前屋了。徐山兰走了，正好啊，你们娘俩睡西屋，我们哥俩睡这屋。不是你打呼噜，人家睡不着。我睡觉不怕打呼噜。你看，人大兄弟不怕打呼噜。老姑娘，给妈拿个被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我说啥也不睡前屋去。你这大兄弟也太不礼貌了。大兄弟走了又回来，我没想到。我高兴，我打心眼里高兴啊。啊，嗯，是。今天说啥呀？咱哥俩得好好唠唠啊！哎，过去啊！哎，老头子，那啥，我啊，哎，你来那个西屋那个东西整哪去？你来来，西屋我收拾干净了。咋了呢？韩正，孩子，怎么了？看见我哥了吗？那西屋啥东西没了？你突然这么热情，你啥意思？你是不是还想把我这事搅黄了啊？你？啊！你别误会，这回我可是诚心诚意的想把他留下来住在咱们家。你，程他妈，昨天你俩走了以后。也不知怎的，我就觉着一下子我就全寻思过味儿来了。你出去搬货那几天，我在家里让黄金棍那小子给设计了，犯了个天大的蠢事，让你回来上了那么大的火，着了那么大的急，还生了那么多的气。儿子现在还在派出所关着呢，那块地要得回来要不回来也不知道。陈他妈，我这活了大半辈子，昨天我才发现，啊，原来我是个缺心眼的人。事情啊，已经办错了，我也不知道咋办了。这样啊，往后啊，从今往后，不管办啥事，我都依了你。只要你别恨我了，行不？别哭了，别哭，别哭！你看你这一哭啊，你还不如骂我一通，我这心里舒坦。别哭了，啊，你等着。这是咱们家所有的家底，8000多块钱。往后啊，全归你支配，拿着。别闹，我胃疼，真的别闹，我胃疼。你来干净。没咋整。你醒醒吧，鸡叫了，天亮了。嗨，你别睡了，朝霞红了，太阳醒了。嗨，你醒醒吧，鸡叫了，天亮了。嗨。